你到底是谁？我是罗府七姑娘罗依宁。在这个世上，只有一个人知道我善妒。妹妹，是你吗？赛文宴，罗府大放异彩，陈道衍顺利脱困。 你配合的不错，依宁不明白陆侯在说什么。我只是一闺阁中女子，不明白陆侯那些大事，陆侯太抬举我了。你不明白？不明白。 依宁输了，陆侯棋艺高超。七姑娘方才还说不会下棋，看来七姑娘说的话确实不可信啊。依宁怎么敢在陆侯面前撒谎？还是因为陆侯教的好？这天色不早了，棋也下完了，依宁要先回府。若我不放你走的话，你以为你能回到罗府？ 陆侯这样身份的人，何必要与我计较？岂不是和刚才吊水之人没什么不同？伶牙俐齿。要不这样，咱们来个赌局如何？我不想赌。那你就等着你的三哥来救你吧。陆侯赌艺高超，何必要明晃晃的欺负人？ 看来七姑娘对我甚是了解啊！猜，我不和你玩了，你肯定出老千了。我眼睛都看不见，怎么出老千啊？那怎么可能？你每次都猜对啊！我说过，我天生就赌技高超，你不信我，那怎么办？ 当年我被人囚禁，故作好赌善赌，是要让那个人以为我一直已经消沉，对我放松警惕。但其实我一点也不好赌，更不善赌。我有那一人，跟我玩骰子捋智捋数。他便误以为我赌技高超。我是罗府七姑娘罗依宁。在这个世上，只有一个人知道我善赌。妹妹，是你吗？陆侯说的妹妹。 可是徐美，你不是妹妹，但你知道她，说，她在哪儿？陆侯，先放开我。她死了。你说什么？是我亲手埋的。你埋的？你为何要埋她？她是从小陪我长到大的丫鬟，我们情同姐妹。有一日，她跟我说，她有了一个心仪的人。 他愿意与他长相厮守，愿意等他，等多久都可以，愿意为他做任何事情。可是，他死了，死在那个人手里。不可能！你胡说！当年我派人去查过，陆家别院的附近根本就没有罗府。你胡说！ 他是随我去白云观捡风筝的时候遇见你的，那时候你眼睛有疾，这之后，我每次去白云观，他都会恳求我，让我放他去看看你。后来，你被解救了。
答应他，只要你治好眼睛，就会回去接他。我也允了，还他生气。可是当我再次看到他的时候，他却满身是血，奄奄一息的回来。他从山崖上掉下去，我找了城中所有大夫，城中没有一个大夫可以治好他。你知道他死前最后一句话说的什么吗？他说了什么？他说我信错人了。他有一个白色的玉佩，上面写了一个鹿字。我当时还在想，是什么人骗了他？原来就是陆侯您啊。梅梅就是你害死的，你还装什么痴情？他什么都已经看不到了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你是在骗我，对不对？你在骗我。我的妹妹肯定还活着，一定还活着。你说你买了她，那你把她埋在哪儿了？城郊西边桃园别院里。我没有立碑，就是希望她可以忘记妹妹这个身份。是吧？放心，我舅舅舍不得让你家姑娘有事的。姑娘怎么了？没事，我们快走。一个女人死了就死了，但这些士兵不懂。陆佳雪，难道你就不想知道刚刚掉下去的那个女人是谁吗？我没必要知道。我告诉你，刚刚掉下去的就是你日思夜想的女人。是疯了，梅梅，侯爷，这么高，恐怕没希望了。爷爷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不，他不会死的，快，快去救人，快！明白。
肯定出老千了。我眼睛都看不见，怎么出老千啊？那怎么可能？你每次都猜对。桃子玩不过你，还和你赌牌。不如我们比剪纸吧，我剪纸，你猜。剪纸，不如比弹琴如何？陆嘉轩，你耍赖，你精通音律，会赌棋，还会赌骰子，还会写字，还有什么是你不会的？我什么都会。我才不信。你不会做摩诃乐，我最喜欢摩诃乐了。我说过，我可以学的嘛。摩诃乐可是很难做的。只要让我看一眼别人做的，我定会学会。爷爷。在。你去打探清楚，这七姑娘说的到底是不是真的。是。